嗨，我是放生堂，这是一个分享设计的频道。今天我们要来讨论2023年的室内设计趋势，总共有八种室内设计的趋势风格。一、复古的流行。复古的调子配色上更倾向于大胆的配色，色彩多，面积大，大量采用活泼生动的色彩，敢于用色以及撞色。若要不失沉稳的话，高纯度偏暖的色调有种安稳沉静的感受。材质上倾向于自然和现代工艺的结合，自然的材质比如说藤编、麻、毛绒和金属、玻璃和镜面的结合。比方说最近常说的奶油风格，他们不是有这样的一个藤椅吗？然后旁边有一个金属的滚边。二、曲线的运用。区别于棱角分明、方方正正的线条感，更强调流线的造型和曲面的结构。曲线的元素可以用在空间的立柱啊、吊顶、隔墙等等的空间结构上面，也可以发生在家具、灯具的造型。三、开放空间的重新定义。在开放的空间，会利用架空、隔断，或者是对比强烈的材质，营造出一种虚拟的分割，但同时也会保持空间在视觉上的流畅。像这张图的案例，它微缩出了一个圆弧的墙面，但是这个墙面它选用的是很透的，比方说它上面、下面都是架空的，它本身的材质也是有点镂空的，所以呢，它虽然分割了，但是却是比较偏透的。那在线条上面，因为一个圆弧也给人一种在空间上的一个流畅感。四、玻璃砖元素的运用。玻璃元素从2021年就开始很普遍了，这个趋势至今依然。玻璃元素本身的透光性和半透明的特性，既可以采光，又可以有保有隐私，而且颜值也很不错。利用在隔断啊、屏风，或者是结合在墙体结构中，用以装饰遮隔、分割空间、增加采光。五、突出的结构。结构的堆叠去构成空间中的线条感，而且这样的一个线条感还成为了一个视觉上的一个焦点。序列呀、穿插、相贯、悬挑、错位等等一系列的手法。另外，在空间中置入亮体，如空间中的盒子、盒中盒，这种偏亮体的处理方法是在比较偏建筑观的，而这样的一个建筑的手法大量的运用到室内空间中。六、装饰风格的混搭，将两种设计的风格进行融合交叉。混搭是每一年都会有的，只不过每一年都会有新兴的混搭的风向。在当下，侘寂中古、法式极简等等的高颜值的混搭层出不穷。七、侘寂格调。这几年侘寂风很流行，在2023年依然会保持这样的一个趋势。侘寂的美学中，返璞归真的真理，简单的质朴中透露着精致奢隐的美。八、瓷砖的高颜值利用。瓷砖不再只是在厨卫空间的墙面和地面，也不再局限于地面的铺设，使用的方式把它打破，开始在瓷砖上墙、瓷砖台面、瓷砖立柱等等一系列的创新的玩法。瓷砖有秩序感和韵律感的排布，在装饰上极具有高颜值的效果。以上这2023年八种室内设计的风格，哪一种是你最喜欢的？欢迎你在底下留言分享你最喜欢的。